大家好，我是小电王。最近的话有一个想法，想把所有的食神都溜了，然后把所有的食神都给大家讲解一遍，并且根据我玩这个食神的经验，从以下几方面给大家详细介绍一下：一、技能的特色和小技巧；二、御魂的佩戴；三、克制与被克制；四、食神点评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下 SP 幸运机。一技能普攻驱散敌人一个增益状态，被动的话是任意敌方受到伤害超过生命值上限的 30% 会给敌人的伤害来源附加结怨，降低敌人的 20% 攻击，持续两回合。需要说明的是，因为小金鱼普攻可以单体驱散对面的增益，所以斗技的话推荐速度比控制快那么一丢丢，这样的话可以普攻驱散对面的禁右，而且还有概率通过招财来回点火，让我们的控制式神释放技能的时候更加舒服。当然这个标记可以被禁右驱散。二技能被动技能，敌方回合结束后获得一层凝神，如果自身没有护盾则立即获得一个护盾，这个护盾的话等同自身攻击的 80% 伤害，是吃暴击和暴伤的。当叠加满8层凝神时，可以立马为全体提升 25% 的行动条，解除自身的控制效果，并且无消耗开启大招。三技能大招，主动释放的话可以消耗2点鬼火，全体拉条 10%， 开启后全队减少 30% 受到的非暴击伤害，友军回合结束后还可以治疗 50% 到 200% 的生命值，并且随机攻击敌方造成 50% 到 300% 的间接伤害。当友军血量值高于 50% 的时候可以回血 50%， 当低于 50% 的时候可以回血 200%， 回血能力还是不错的。如果敌方有结怨的标记，优先攻击有结怨标记的目标，可以造成 300% 的伤害，非常高。攻击完之后会消耗其身上的标记，如果对方没有标记，那么就随机造成 50% 的伤害。说白了，这个技能的话就是点名克制化金，大招一开，化金的攻击不痛不痒。根据我长时间的使用体验来说，带招财是最好的，下面是替魂啊、棒金啊、木魅啊、珍珠啊等等。一个队伍中如果没有两个招财，总是给人一种很慌的感觉，而且招财再多也不会嫌少，基本属于百搭，不会和任何人有冲突。而木魅替魂这种就需要考虑一下队友的御魂，比如说像星熊啊、玉钻金这些一般人带替魂的，千机的话一般带的是木魅，在没有二号基因或者更多资源的情况下，我推荐小金鱼优先整一套招财，可以速攻爆或者是速攻攻，速度的话在195以上，一般的话我们控制式神都是在190，所以比控制快那么一丢丢，速度的话合格就行了。暴击满不满暴无所谓，90暴击也可以，打预言这种甚至速攻攻一点暴击都不带都是可以用的。最近的话我常用的名师低保阵容为不知火、鬼吞、千机、预言、小金鱼。不知火带的是地藏，鬼吞带的是火灵，千机带的是木魅，预言带的是日女。仔细一看你会发现，诶，一个招财都没有，所以的话我小金鱼是推荐带招财。当然如果带棒金还有替魂也是有点作用的。然后我们说一下这个式神的克制以及被克制，现在这个版本相对没有以前那么火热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出现一个它最大的克星 SP 大月丸。 SP 大月丸一波之后行动过后会被晕眩，不能给队友奶，也不能丢人家一下，只能当做拉条来用，所以需要解控之后才能继续来。对面的 SP 大月丸的话一般爆发都特别高，两波下来基本上就减员了，所以的话遇到 SP 大月丸这种输出特别高的还是上日和坊相对好一点。还有很多只要能克制小金鱼被动的式神都能很好的限制它，比如说小松丸炎魔这种能变形的式神，变成包子是不能叠加凝神的，也不能增加护盾。 SP 预言和波惹这种封印式神也是同理，如果没有上封印式神，我们可以比丘尼赌一下心之咒也是可以的。所以当敌人的小金鱼在我们预言的结界里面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集火快速击杀，不然他出完结界他就不是那么脆了，在结界中还是摸一下就死了。临入御前的话也能通过强制的普攻让小金鱼断大招，不过鬼吞和小金鱼同时在场一般都是先拉我们的鬼吞，所以的话小金鱼一般会被忽视，问题并不大。还有很多的控制，比如说孟婆啊这种控制也能多少克制一下，但是因为它有自拉条和解控，所以的话行动几回合它自己就解了，问题并不大。关于克制方面，最克制就是化金了，对吧？只要对面上化金，你上一只小金鱼准没错。对面如果没有奶妈，我们上一个小金鱼在续航能力上面我们也是有优势的，当遇见千机的队伍偶尔可以给全体拉条一下，为队友提供喘息的时间。而且由于对面很多千机是没有满爆的，加上鬼吞的减伤，我方千机锤子的回血，对面一个大招下来很多时候并不能让我们减员，而且我们还可以来起来，这样的话使用起来效果也是不错的。相比日和坊的话它的机动性更高，而且可以自解控，自身也有盾，不会被彼岸花骚扰，如果带珍珠的话甚至还能防一下控制花。
整体来说，这个是小金鱼是第二好用的奶妈，机制非常优秀，普攻驱散，而且还能给敌人减伤，能奶能输出，有拉条效果，自身也可以解控。在没有失去被动的情况下，小金鱼不会第一个倒下。随着时间的往后推移，增伤越来越高，小金鱼这个奶妈甚至可以直接秒杀对面的单位，属于斗技必练奶妈，这个版本也是能用的。技能的话最少要115才好用。我们走过了腹肌的版本，走过了墨鱼的版本，在这个千机横行的版本，多一点奶，多一点机动性，在医术跑不过的前提下，如果能苟得住也是可以赢的。最后给大家总结一下，川流冲击驱增益，结怨降攻苟得住，凌波拉条加护盾，免费放大无消耗，鱼尾之足奶队友，伤害爆炸能翻盘，纵使版本有更替，机制优秀不乏力。以上的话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我是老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告辞。